呀呀呀呀呀呀，好多服务器的阿六想被扒了，现在插都没有电量，只能躲在安全妈妈。你们脆的像个塔克，被我电击瑟瑟发的，随便出个代码再把差距拉大。创意无限的 Gatsby 总是打的样摔个泥巴， rap 和 melody 像个梦魇在扰你。被我看不起的 Lolo 技术一定确定潮流，A5 学这是不准级抱怨，规则是多么的多么的贱。Shut your mouth， 你的 rap 没有垃圾。呀呀，翻墙高楼霸地，先要炸你的地基。呀呀，你们怎么不练功，换上一些专业大荧幕 ？And what？哥哥明白你的难处，给游戏加点难度。沉寂了两年以后，怎么会被这条沉寂左右？大师兄做山顶管老虎斗，弱肉被强食在撕咬以后，黎明前来把这困境解救。把戳上不仅是抖动的 flow， 进攻端最好的我，管他对手是谁，跟我赌个 champion， 在这个沙滩 all in。我把笑话仁慈留在家，在大浪里淘沙。三号大力水手加大马力，大爆这游戏。接下来麦克风要交给谁？交我！天哪 ！I got special， let me rock， let me rock。老师，求你了，就选我吧。闻到元素飘来八月桂的桂花香，妈妈说事情只总有一天会发光，她安抚带着力气分析着宏伟蓝图，真没想到他们没上车就已经到了家。坐在我的劝告边，人的身体覆盖，你们是我许下的诺言。我是来自外国的小 Run Blue， 是东亚赛事的冠军。我是代表四川成都的李奎。我本人觉得成都的说唱是最巴适的。这真的是黑马。发音这方面的确有研究。我觉得中文说唱现在越来越全面。这是西米。来自西双版纳 ，Starting from the jungle， 代表云南出征。Oh, 大洋洲赛区的代表，这是我第一次参赛。这个真的太厉害了，他挺有那个 punchline 的，绝对是精心准备的。那些看不惯我的人，现在请你们站出来跟我 battle。我好紧张，我觉得他应该会挑我。Old school 的 OG， 龙井说唱的孙潇。不巧 ，bro。你选择了我，那对不起，我只能让你先回家。哎呦，我还是想说，我搞不懂为什么功夫胖会被淘汰。杨和苏，不管是健身房还是说唱，我都给你好好招待。你不用不明白，你的兄弟为什么会淘汰？因为毕竟他的对手来自 Walking Dead。这么狠吗？你和玫瑰，但别来触碰我的底线，要远离危险的东西，别来轻易体验。沉寂了两年以后，怎么会被这条沉寂左右？我把 focus slogan 已经绕在歌以后，渗透字里行间。所有人来跟我一起痛饮这碗庆功酒 ，Pretty love， 你我共饮这杯庆功酒。我觉得两个都不错哎。我也这个字写不了。I'm nervous， 那我们投吧。好吧，好吧。三，一。我想问呢，能不能把他们留下来？